这像个运动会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像个运动会。这一开始啊，上来大伙儿就懵了，上来三个体育老师，哎，啊，咱得说明一下情况，为什么咱们这样就上来了呢？着装不一样，因为严格意义来说，我们连说相声的资格都没有。对，我们在节目里边啊是替补席啊，可能前面的观众能看得见，放眼望去，这有几个冷板凳哦。啊，这是一会儿咱坐的地方是吧？你没发现色系都很搭吗？多损呐，啊！这个羞辱性太强了啊！哎，没办法，所以说呢啊，但是我们都有自己准备了精心的节目，还是得面向我们的观众朋友们，给大伙儿得简单的展示展示。对，对吧？所以来说呢啊，这个呢，着重的也得让我师哥阎鹤祥多说两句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呀？在这个节目里啊，你要干嘛？哎，我刚才啊想说话，愣吸回去了，就看出我们彼此之间的默契来了。嗯，对，毫无默契可言。对对对，嗯，这人啊是这一季新加入到我们这个啊团综节目里来的，这是个新生儿啊。我是个新生儿。就我跟您各位说，就这第二季，您到时候播出的时候一定得注意看，这个对我们的羞辱性极其大。对。就昨天我们都不知道怎么做这个游戏，就把我们仨就给玩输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沦落到今天这个程度。我们仨这个水平是开场的水平吗？各位，你就不该这么问。哦，现在观众就不这样了是吧？观众哪像你想的那么单纯，你就来一肯定句就可以了。我们是开场水平，好吧？不是，二位，咱说心里话，咱昨天输了，你们俩服吗？我不知道他们刚才在上面坐着没有啊？就我们这队员，你们俩服不服？服。你们看他们俩服不服？你们服管什么用啊？你们俩服吗？我嗨，不甘心吧？对，你还是胆小，还是不服呗，对不对？你服吗？我哦，他也不服。我说了吗？他我说了吗？我你服不服？我认命啊！不是认命，各位，我认为啊，真到了竞演环节了。观众看谁好谁坏，还是看包袱好笑不好笑，对不对？看大伙乐没乐呀，不是看跟游戏赢与输。所以说今天虽然我们开场，咱们就这机会就得给观众展示一下咱们个人能力怎么样。那是，对不对？哎，这个是应该的。要是不管说节目环节里边我们，啊，坐了冷板凳的，对啊，上了舞台这就不分大小了。对，靠的就是咱自己的真能耐真本事，能把大家伙逗乐了那就最好。哎，听大伙这笑声。但是有一个问题，我感觉有点没办法。你说就说，不要戴上你的痛苦面具。不是，就是咱仨本队都没来呀，对不对？咱都是有搭档，搭档都没来。这个东西像是俩人讲究是配合，咱要搭档都没来，你们要就自个儿展示，你们能保证效果吗？完了吧，完了吧，也没什么不行的吧？你这。上季也没搭档啊，这不我也赖了十七吗？你也没有，哦，我也没有，我们俩都算过瘾了，这对不对？咱们是一个啊成熟的相声演员，对对对，不止搭档自己干，咱也能把大家伙逗乐。对，其实这是基本功，我们跟师傅学的时候，单的双的都能来。还有咱自个儿，我们行话，各位自个儿来，我们这叫单包袱，来单包袱能把观众说乐了，一点问题没有啊！鼓掌，欢迎欢迎。各位，俩人，你看上九戏一般还不是，我还说过单的，评书啊、单口什么，他还真没来过。我们俩在边上，我们不做辅助，对，单看他一人能不能给观众说乐了。来，这有什么的呀？就是最简单，把大家伙逗乐吗？从前，在一个大森林里，有一只。大嘴青蛙在森林里走啊走啊走啊，碰见了一只小白兔。大嘴青蛙上前询问小白兔：“你最爱吃什么呀？”小白兔对他说：“我最爱吃胡萝卜。”那你找到了吗？小白兔说：“找到了。”大嘴青蛙接着走啊走啊走，碰见了一只老鹰，问老鹰：“你最爱吃什么呀？”老鹰对他说：“
我最爱吃大嘴青蛙。大嘴青蛙说，那你找到了吗？什么可乐了？你给我讲讲哪儿可乐了？哎，突然变小嘴，你找着了吗？不是，别打架了，你找着了吗？你行，你怎么也没羞没臊了？现在多好玩儿的！这是什么呀？老范儿吗？老范儿就这个，这什么味儿？半天都没有出来，找着了吗？这可乐吗？这装小嘴吗？酒郎，你们酒子哥现在就这样，咱有没有好东西？就这个，这能火？这开着录像呢？这个那怎么了？你有没有好的都不能这个活呀？不是他们能捡喽？捡也没有，这单下不去呀。他是花絮里的男人，知道吧？他是。这现在相声都这么说了，现在。你别着急，观众也别着急，我给你来一个好的行吗？你行啊？我给你来一个，我给你来一个行吗？你来一个，我给你来一个好一点的行吗？你得来那经典好那个。我这比他那好。说相声这什么玩意儿？听我这个啊，我那范儿跟他就不一样，知道吗？从前呀。有一只小蝌蚪出生在水里，有一天小蝌蚪找不到自己的妈妈了，他就在水里拼命地找自己的妈妈，游着游着他碰见了一条大鲤鱼，他就问大鲤鱼，大鲤鱼，你看见我妈妈了吗？大鲤鱼亲切地对小蝌蚪说道，好不好？我这个哎，突然也是都不给问的机会，我都没想到，太幽默了，太有技巧了。各位，我先代表我们德云社跟各位道个歉啊，对不住各位。我头一季没来，我是真不知道现在你们把相声已经说成这样了。列位，这是一很严肃的事儿啊，我说点真的，我不怕开着录像，这种包袱叫什么？冷笑话，无厘头。我们相声传统致敬经典没有这些东西。全完了，得亏我带点真东西。我跟您各位说一个啊，什么玩意儿？道德三皇五帝，功名夏侯商周，五霸七雄闹春秋，顷刻兴亡过手。青史几行名姓，北邙无数荒丘。前人播种，后人收，说是龙争虎斗。有一只熊，有一天啊，他脚指甲，他就变成了能。走，下去！哎，你想哎，他是个熊，他把这四个点给绞了，然后变成能。那就是没羞没臊，你看没有？哎，他，你看他能，就不，就你。还训我们，就刚才就那情况，好家伙，就熊完脚成能了，你都配不上你的定场诗。您那笑话还有后续呢，知道吗？一个月之后，他又变成了一只熊，他又长出来了，都知道，知道吗？你看笑话都没看全，真是的。哦，就其实我这也是无厘头，是吧？哎，所以说呀，我现在看这冷板凳，我觉得啊，就咱们的。那不行啊，那咱得找回来呀。怎么找回来呀？来好的。不是你有什么主意没有？来好的，这么着，咱既得致敬经典，还得今天跟咱这主题得扣上。咱们来一个四卷四侠。等，四卷四侠。对了，我听说过四管四侠。哎，这是咱们老活呀。老观众都知道，有一个传统的群口相声叫四管四侠，我们这得改了。什么叫继承发展？这叫继承发展。哦，我把这规则说说啊。哎，什么叫四卷四侠？您公布一下。我说这么四样东西。嗯。天上飞的啊，地上跑的，桌上摆的，德云社有的，哦，这么四样东西，这四样东西都给在江洋折上面找哦，得合折。我说完这四样东西，你来说，
也说这四样，我也说四样，天上飞的，地上跑的，桌上摆的，德云社有的，你说这四样得管着我说这四样，这叫四卷。哦，德云社之间这就卷起来了。哦，这么个内卷。哎，还有一个什么四侠呢？四侠，咱俩说完了是他说。哦，还是这四样，江洋哲上面找，他说这四样得分别管着我们俩这四样，这叫四侠。哦，得管咱俩这八样东西。各位听出哪儿不一样了吧？这里边可带着德云社呢。哦，怎么样，二位？行，我先说啊。好， 好， 好，我先问问您啊，您这天上飞的是什么？听咱这就不一样啊。天上飞的是太阳。太阳？对了，你先等一会儿。太阳？太阳是在天上飞的吗？那不天上挂的吗？那太阳挂着不动是吗？啊？地球不自转啊？地球不公转啊？太阳东方升起西方落下，那是不是从天上飞过去？哦，对对对，它一天它有时差呀。对呀、啊、哦，天上飞的。我哥说的有道理，是吧、哎、太阳啊有歌为据啊。怎么唱的？太阳太阳给我们带来气色。你给他带药没有？哥、哦、你吃什么脏东西了？打一针怎么样？给他问的太阳啊。 哦， 哦，哎，太阳、嗯、天上飞的是太阳。对，您这地下跑的是？地上跑的呀，啊，光头强。对，这动画片都出来了。哎，动画片有歌没句那样、嗯、光头强光头强给我们带来。你把电池给他抠了不要了？哪有电池啊？他有毛病是吗？就生动画片看过没有？看看看过看过。地上跑吗？啊，地下跑。行，那行，行。您这桌上摆的是？桌上摆的呀，啊，大白兔。对，你先等一会儿，那么可爱没有用啊。啊，大白兔给小动物摆桌上了。不是小动物啊，大白兔啊，奶糖，你看看，哎，哦，这观众都知道。奶糖，奶糖。别唱，你就会这一个调是怎么着您？哦，就是小零食。对了，奶糖，不是甜那个。对了，是吧？哦，这是大白兔奶糖。哎哎，您这德云社有的是郭德纲。一下咱到头了。当然徒不言诗名啊，我这书个字儿说、啊、郭德纲。那、啊、这哦，您这合辙不押韵啊。怎么不押韵、啊、江洋着你得郭德纲，你得这这呀，让岳哥说最好。这郭德纲，你这这多好。这个、哎，那二位还敢来吗？这有什么不敢来的呀？敢来，我师傅都出来，你敢来？我第二个说不是。哎，这个啊，天上飞的，天上飞应该是太阳是吧？对了，天上飞的，我这是遮光板。哎，你先等会儿，在这个，你等会儿，你等会儿，一般都挨着。你这没学过拼音是怎么着啊？遮光板，我先别问管得上管不上啊。您这够江洋哲吗？哎，遮光板在哪儿啊？遮光板，遮光板哪儿都有遮光板，飞机上，我说那飞机遮光板，对，飞机，哎。它是飞机窗，哦，飞机窗，飞机窗户，哎，这它怎么能管着我这太阳呢？哎，你看我遮光板往下一拉，你这阳光根本照射不进来。哦，就这么一小空间把这阳光挡上，这也算管上了？管没管上？嘿，你看这个遮光板，遮光板吗？光板啊，地上跑的，您地上跑的是什么来着？光头强，听我这个，我这地上跑的是。大黄蜂，大黄蜂，大黄蜂也不够折呀。它是变形金刚，变形金刚管着我光头强吗？当然了，你打得过我是怎么着你？你打得过我吗你？哦，赵擎天柱怼死你啊！好好好，真是怼死你啊！真是，桌上摆的，桌上摆的呀。嗯，那是奶糖是吧？对，我这是止咳糖浆。这止咳糖浆跟奶糖不挨着呀？您得刚才吃那糖啊。啊、嗯。太齁的很了哦、哎，吃完了咳嗽伤嗓子，哎，拿我这止咳糖浆啊压一压嗓子，压压这咳嗽，止咳糖浆。嘿，他这管的都很巧妙啊。嗯嗯，我听这最后这个，我德云社有的，德云社有的呀。嗯，咱师娘，我师傅郭德纲能让我师娘给管住？哦，秒懂。看到没有、哦、秒懂。我们天津话管这叫什么来着？怕婆。都知道都知道。得了得了，行，这算得管上了。哎，算得管上了。哎，该你了。哎，对，您先等会儿、啊、不对啊，怎么了？你把师娘都搬出来了。对，他怎么办啊？
内卷吗？内卷吗？哦，你可太坏了，你没人，没人。哎，西西，来吧。太阳，别太阳，太阳了，四卷四侠了，四侠到我了，到您这个了啊。天上飞的，天上，大老王，大老王，这大老王是谁呀、啊？哎，大老王，我小学同学。哦，你小学同学也不对啊，对，不是飞的，干嘛在天上飞的？你小学同学，我小学同学坐飞机天上飞呀、啊。哦，他老是坐飞机天上飞，人出行、哦、管不着、啊、行人家、啊，地上跑的，大老王。对，这大老王还是一人啊。啊，对，他不是天上飞的 吗？飞机不落地了吗？他不出来跑会儿吗？到地上了，人家桌上摆的，桌上摆的，桌上摆胰岛素，德云社有的，郭飞扬，什么乱七八糟？过来，是吧？四卷四侠都能卷得上，管得上啊？这都挨得上。我先问你，这天上飞这大老王，遮上你的飞机窗，照上你的太阳，哎，地下跑的大老王。开了一个玩具厂，制作你的光头强，捎带你的变形金刚。桌上摆着胰岛素，降了你的血糖，稀释你的糖浆。德云社有的郭汾阳，天天缠着师娘，这手拉着郭德纲。去你的了！